听到了没？现在这雨打在这个车顶，滴滴答答的声音，天然的催眠曲啊，就想困了，出去转转。我去，哇，这么大的雨啊！哇，你看这样的话呢，水就容易滴进去了，看到没？这里都是水了，所以我们得把遮阳棚摇起来。哇！桌子也可以用了，哎，哇，这里怎么有一汪水？位置也不是很好，凑合吧。你再往后倒倒，其实倒倒这个位置就好了。动一下，遮阳棚不收可以吧？可以。哎，桌子有点高，凑合。不行，这想啥呢？这是。哎呦！哎呀，泡杯茶，看看书，听听雨声。这一天呢，下雨天，你说你不看书干啥呢？我呢是非常喜欢下雨的天气的啊。那下雨的时候呢，就是在车里啊，然后你看看外面这个雨景啊，也好看啊，滴滴答答的，然后听着雨声呢打在这个车顶啊，也非常舒服，然后就很困。尤其是这种湿漉漉的这个风啊吹来的时候，潮湿的风吹来的时候，然后听着雨声，就莫名的心里会很舒服。从小我就喜欢下雨。因为从小生活在北方的雨是很少的，到南方来就是被这个南方的雨迷住了。但是很多南方小伙伴都不喜欢，一下雨他们心情不好。我说我一下雨心情就好，所以玩房车对我来说很大的乐趣就是能在下雨的天气啊，在车里听雨声。以前我开那个是一个三厢小车啊，每次下雨的时候我也喜欢在车里听雨声。那后来喜欢露营了呢，喜欢在帐篷里啊听这个雨声，感觉都很治愈啊，哪怕你心里再就是心情不好啊，或者很烦闷的时候，哎，听听雨声，能让你很快的就平静下来，所以这个还是挺好的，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解压的一个东西。听雨声的感觉，啊，就像现在我们就看到室外是吧？对，隔壁窗都没关，外面竹子啊，风一吹，随着风摇摆，然后雨打在那个棚木上，滴滴答答的声音，是不是特别的治愈？就喜欢下雨天呢，就这么懒懒的，然后能看到外边。其实这个车这个好玩的地方就是这个车门比较大，打开之后啊，整个就是跟外面通透了，就你车子感觉变了个棚子一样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门太大了，然后这样你再看一下外边的时候呢，视野呀、风啊都能吹得进来，视野也好，所以越来越喜欢我这辆小车，开到哪里都是个小家啊，然后它满足我不同的需求，不是说那个就是常年旅居吧，就是上班族啊，就是我们上班的创业干嘛。都需要这么一辆车，随时随地可以治愈你的一些东西，可以让你心情变好的一些东西。但是前提是你喜欢这种东西啊。停在这里呢，你看就可以喝喝茶，对吧？看看风景，发发呆，看看书。而且当你开着车，无论上班也好，或者是出差呀干嘛的啊，或者你路过哪里风景好的，就可以把车停下来，哎，悠闲悠闲的看看远方，发发呆，看看远处的风景，非常的治愈。但是因为我们很多人呢都是因为工作的原因呢，生活的压力等等等等啊，那上班呢就是工作，那下班呢可能要带娃啊，一些琐碎的事情，就忘了我们其实还是可以能安安静静的思考一些东西，安安静静的观察一些东西的。尤其是大城市，很多人的节奏比较快，其实可以让自己慢下来啊，慢下来之后呢，然后你再啊休整一下，再去投入到工作当中、学习当中，这个时候可能有倍增的力量，这是我的一些体会啊。因为天下雨天呢没啥事儿，所以就跟大家闲聊一下。我还是爱喝我的茉莉花茶，因为从小的时候，家里只有这种茶叶卖，我记得小店啊，然后家里每家每户都备，啊，那个时候就是牛饮啊，一个大茶缸子啊，回家了，第一件事放学跑回家，渴嘛就咕咚咕咚咕咚喝它半缸子，啊，出来之后呢，这个红茶呀。绿茶呀啊都喝，但是喝来喝去最后还是喝童年啊小的时候最熟悉这个味道，